同学们大家好，那么这一节课我们进行计算机网络的层次结构的学习。那么从这节课开始呢，我们将逐步进入这个计算机网络具体细节的学习。那么在这一节课呢，我们将会了解三个部分的内容。第一个部分是层次结构的设计的基本原则。第二个部分呢，我们是了解这个 OSI 继承模型。第三个呢，我们再来了解TCP/IP 视程模型的。那么通过这三个部分的学习，我们将初步了解计算机网络的层次结构。那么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部分，层次结构设计的基本原则。那么在了解层次结构设计的基本原则之前，我们先来了解为什么计算机网络需要使用这个层次结构的设计。在这里面我们假设有A 和 B 两个计算机，那么它们呢是通过这个计算机网络连接起来的。那么在这里我们来想象一下，这个计算机网络它需要解决什么问题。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这个网络要保证数据通路的顺畅。那么这里面如果这个网络被挖掘机挖了，那么这样子呢数据就是不能通信的，所以网络呢需要解决这个问题。然后呢还有第二个问题，就是需要识别目的计算机。因为呢在这个互联网里面有非常多的计算机，那么 A 是怎么样识别到 B 又是怎么样识别到 A 的呢？那么这一个也是网络需要解决的问题。第三个呢，就是通过这个网络计算机可以查询到目的计算机的状态。也就是说这里面如果 A 需要和 B 进行通信的话，那么 A 呢通过这个网络首先要知道 B 是否在线以及是否能够接收数据。除此以外呢还有进行这个数据错误的判断。那么数据通过这个网络呢很可能因为什么宇宙射线啊等等的原因导致这个数据的错误。那么在这里面网络呢它就需要保证这个数据不会出错，或者说出错之后怎么样解决。那么等等的一些问题呢都是计算机网络需要考虑的问题。这里面计算机网络它需要解决的问题是繁多而复杂的，非常多也非常复杂。那么在这里面呢就采用了这个分层的设计，分层去解决不同的问题，分别实现了不同的功能，以此来让这个计算机网络可以正常的运行起来。那么这一个就是计算机网络采用这个分层设计的一个重要的原因。在这里呢我们也来看一个关于现代我们使用网络的一个层次结构的例子。那么首先呢对于用户来说，我们所接触的顶层的数据呢主要是一些网络的应用数据，这就包括视频、文件、游戏等等。那么这些数据呢都是顶层我们用户直接接触的一些网络应用数据。那么在这一层之下呢可能就有这个数据的可靠通信，比如说数据错误、数据重复，那么这些呢都是我们用户不关心的，但是呢这些呢都是网络所需要关心的。那么这一个就是属于网络应用数据的下一层，数据的可靠通信。那么除此以外还有这个物理的网络接入，我们的信息是通过网线还是通过光纤连接到别的计算机的，那么这一个也是需要考虑的一个层次。那么这个层次呢就属于比较底层的一个层次了，这里面主要就是一些光电等等的物理特性。那么这一个呢就是我们关于使用这个网络的一个比较形象的层次结构设计的一个例子。好的，了解了这个层次结构，我们接下来就来看一看这个设计的基本原则。那么首先呢第一个原则就是各层之间它是相互独立的，我们的某一层并不需要知道下一层它是怎么实现的，也不需要知道上一层是怎么实现的。我们的某一层呢仅仅需要知道该层是怎么样通过层间的接口来进行这个服务的提供的，也就是说每一层它只实现一个相对独立的功能，并且层与层之间它们的耦合度是非常低的。那么这个是第一个原则，各层之间要求相互独立。接着呢是第二个原则，那么第二个原则呢要求每一层有足够的灵活性。那么因为这个计算机网络呢它是不断发展的，
因此呢，在这里面我们设计煤层的时候，就要求煤层呢有足够的灵活性，使得这个灵活性可以应对未来的一些变化。第三个呢，就是各层之间完全解耦，也就是说某一层它的上一层或者是下一层变化呢，不影响我们当前这一层的稳定。那么这样子呢，就使得每一层的功能呢都易于实现以及维护，并且结构上可以完全的独立。那么这一个就是层次结构设计的基本原则。在这里面呢，虽然说是计算机网络的设计原则，但是在这里如果我们在设计一些比较庞大的系统的话，我们也可以完全的借鉴这里面的一些原则来设计一些庞大的程序或者是系统。好的，了解了这个设计的基本原则之后呢，我们就来看一看本节课的第二个部分的内容。第二个部分是这个 OSI 七层模型。那么计算机网络呢，它是有七层的模型的，那么这个模型是国际标准所定义的。那么这七层呢，就包括这个应用层、表示层、绘画层、传输层、网络层、数据链路层以及这个物理层的。那么这里面每一层它都分别完成不同的工作，并且层与层之间它们相互是独立的，互不干扰的。那么这里面应用层它主要负责的是为计算机用户提供这个接口和服务，也就是说我们在使用计算机的时候，我们直接的接触的是这个应用层，然后是这个表示层，表示层主要是用于这个数据处理，包括数据的编码、解码、加密、解密等等。那么这一个就是表示层它主要的工作。那么它的工作呢，是由这个国际的标准所定义的。接着是这个绘画层，绘画层主要是管理通信绘画，包括建立、维护或者是网络有错误的时候重连等等。那么这一个都是属于这个绘画层所做的一些工作。然后呢是传输层，它主要是管理这个端到端的通信连接，还有这个网络层，网络层呢主要是负责这个数据的路由，也就是说我一个数据从一个地方到另外一个地方，这个路怎么走，它就是由这个网络层去决定的。其次还有这个数据链路层，那么这层呢主要是管理相邻节点之间的数据通信。那么它和这个网络层不同的地方就是，网络层它管理的是数据在整一个网络的路径，数据链路层呢它管理的是相邻节点之间的通信。最后是这个物理层，物理层呢主要是一些计算机网络所涉及的物理设备，那么这里面呢主要就是数据通信的一些光电物理的特性了。那么这个 OSI 七层模型它在制定的时候呢，它本来是想成为这个全球计算机网络都遵循的一个标准，然后促进全球的计算机都可以沿用这个标准来方便的进行互联以及交换数据。那么在当时在20世纪80年代的时候呢，很多大的公司呢都纷纷拥护这个 OSI 七层模型，但是呢实际上这个 OSI 在市场化的时候困难重重，因为在 OSI 制定标准出来的时候呢， TCP IP 的这一个模型已经在全球范围内成功的运行了。因此呢这个 OSI 七层模型呢，它只是获得了一些理论研究的成果，但是在市场化方面呢却没有成功的推进。因此呢这个 OSI 它最终并没有成为广为使用的标准模型。那么为什么这个 OSI 它没有被市场所接受呢？主要有几个原因，那么这个原因呢也是非常值得我们去借鉴的。那么第一个原因呢，就是因为这个 OSI 的专家呢他缺乏实际的经验，也就是他们的设计是基于一套理论来进行设计的，他缺乏实际生产环境的一些经验。那么我们说知行合一，我们的理论一定要结合实践去执行。第二个呢，就是因为这个 OSI 的标准制定周期过长，使得这个按照 OSI 标准生产的设备没有办法及时的进入市场。第三个就是这个 OSI 模型呢它有一定的不合理的地方，在它的层里面呢有一些功能在多层中有重复出现，那么这一些呢就是 OSI 它失败的一些原因。那么实际上我们的计算机网络更多的是采用这个 TCP IP 四层模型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学习
TCP/IP 视程模型，我们重点的是学习这里面的这个模型。那么在这个模型里面呢，主要分为四层，分别是应用层、传输层、网络层以及网络接口层。那么它们这些层呢，与我们前面的 OSI 七层模型也有一定的关系。首先，这个七层模型里面的应用层、表示层、绘画层呢，它在 TCP/IP 视程模型里面呢，就变成一层了，是这个应用层。其次，传输层呢不变，在视程模型里面还是这个传输层，还有网络层也没有变。最后还有这个数据链路层以及这个物理层呢，它是属于这个网络接口层的。那么这一个就是视程模型以及这个 OSI 七层模型的一个层的映射。那么在这个应用层、传输层、网络层以及网络接口层呢，都有一些我们所了解的协议。比如说在这个应用层就有这个 HTTP、FTP 等等，那些协议呢都是属于这里面的应用层的。其次是这个传输层，主要有 TCP、IP 这两个协议。网络层呢主要是 IP 协议以及 ICMP 协议。那么在这个网络接口层呢，主要是这个以太网、ARP 协议、RARP 协议这几个协议的。那么我们后面学习的重点呢，也是围绕这个视程模型去学习的。那么接下来我们也来看一下这视程模型它在实际的物理链路当中它的应用。那么在这里面，假设 A 和 B 两个计算机通过一个路由器连接起来了，那么在这里面呢， A 首先会通过应用层、传输层、网络层以及网络接口层和这个路由器进行通信。那么路由器呢，它的数据将会通过网络接口层以及网络层来到路由器。这里面需要注意的是，在路由器里面它所使用的层面呢，只到达这个网络层，它并没有使用这个传输层以及应用层的。那么到了这个路由器之后呢，路由器就会根据这个网络层的数据进行数据的转发。那么转发到这个计算机 B 呢，也是通过这个网络接口层、网络层、传输层以及应用层来到这个计算机 B 的。那么这一个就是通过视程模型来进行通信的时候，不同的设备它所经历的一个协议的转换。那么除此以外呢，我们还可以通过这个分层的方法去理解不同的协议、不同的层面。比如说这个应用层，它就包括 HTTP、FTP、SMTP、POP3 等等的一些协议。那么这些协议呢，都是属于这个应用层。其次是传输层，然后呢是网络层，最后是这个网络接口层。那么通过这个图呢，我们大概的可以知道这个视程模型它是类似一个中间窄两端大的一个沙漏的形状。那么希望通过这一张图以及这张图，大家可以初步建立起对这个视程模型的一个认识。我们后面呢对这个视程模型会进行深入的学习，那么这里面希望大家先对这个视程模型有一个简单的认识。那么这些呢就是这节课的主要内容，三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层次结构设计的基本原则，我们在学习层次结构之前呢，我们先要了解这个层次结构设计的原因以及设计的基本原则。接下来我们了解了这个 OSI 七层模型。那么这个模型呢，虽然说设计的很周全很完美，但是呢它在市场化的时候失败了。我们更多的是使用这个 TCP IP 视程模型的。那么在后面呢，我们在学习计算机网络的时候，我们主要也是围绕这个 TCP IP 视程模型来进行学习的。